大家好，我是小黑。这不昨天刚发的工资啊，准备带着这笔巨款去看一下有没有合适的那个空调房啊。因为我们刚来山东这边住的那个房子是没有空调的，一个月100多块钱，特别便宜，只有一个吊扇。所以现在这个济南这边天气也是比较越来越热了。现在住的那个房子确实太热了。三金和刀总呢也是每天晚上都热得不要不要的。我也是太热了，那个房间虽然便宜，但是没空调还是不太好啊。刚好今天没干活，然后去物色一下，看一下有没有合适的房子。找房子也是件头疼的事儿，又要找价格合适的，然后像这种房子也不好找，一找一问，然后最少得找10来家，再对比一下，真的是头疼啊。喂，老板您好。就是你这个一室一厅房子多少钱个月啊？现在没货了。我先问一下价格。我一室一厅的高，那个几百块钱。大约几百500多块钱。500-600块钱。高点。空调、卫生间那些都有是吧？都有，现在没货了。我考虑一下。实话实说啊，像这个一室一厅这个房子，在这边500-600块钱确实不高。如果是在其他地方的话，可能是800-900，接近1000的价格。但是，我们原来租的那个房子100多，然后这个一室一厅500-600，不知道刀总和三金他俩能不能接受？再看一下吧，看一下那个单间的那种带空调的那种，再看一下吧。这个一室一厅的话，反正现在价格也是了解了，对吧？先再去看一下那个单间的。喂，老板你好。你这里没有房子出租吗？主要是想要有自己的房子。小单间。那个房子大不大？房子大不大？考虑一下。兄弟们，像我刚才打电话这个才10来个平方，那肯定是有点小啊，住我们3个人肯定是住不下的。真的是房子不好找啊，再看一下。这些年风餐露宿，不知归途。错把异乡当成归宿，昔日故土梦里一幕一幕反反复复。喂，老板你好。你这里也没有房子吗？漆黑深夜是谁又寂寞无助？带空调的。没有空调是吧？伴着孤独，蓦然回首，漫漫长路，忙东忙西，你我各自为伍。漂泊的人。兄弟们，房子也不好找了，找了1个多小时了，然后也打了10几个租房电话，
有些电话打不通，然后有些打通了，然后那个价钱又不合适，然后还有就是房间又太小，3个人又住不下，哎，真的是非常难弄啊。不过幸好我们那个房间还有几天啊，今天找不到的话，明天可以再看一下，明天没事的话可以再找一下。哎，行吧，兄弟们，就这样吧。今天找不到，明天再找，反正必须要找到合适的才能搬。好了，兄弟们，本期的视频到此结束了。喜欢的网友双击点赞，拜拜。